制作北京，先给出3座山，第一条燕山，第二条军都山，最后是西山。敲一敲，大家好，我是任。今天我们把北京做了，先把外轮廓修出来。这几天北京在刮大风，我们看一下这里的地势如何。说北京总地势为西北高，东南低，西边和北边群山环绕。那现在我们把平原刮出来，这里是华北平原的最西北边缘，也叫北京小平原。北京的中心城区也在这里。再去西边刮一个延庆盆地，北京最大的盆地，与北京小平原通过关沟相连。关沟你必须要知道，这是华北平原与蒙古草原之间的重要交通要道，也是古代兵家必争之地。话说我们的天下第一雄关居庸关能挡住雄兵100万，却对来自大草原的狂风无计可施。现在把北京最大的水库密云水库挖出来，这也是整个华北地区最大的水库，是北京城重要的水源地。给出一条精密引水渠，将密云水库的水输送到北京主城区。再给出2条水库重要的源流，第一条白河，第二条潮河，将山上的水送入水库，再从水库出来改名潮白河，下东南流向天津汇入海河。最后再给出一条北京最大的河流永定河，北京的母亲河，意在护佑北京城永远安定。